出于本轮新冠肺炎疫情防控需要，广州全市的电影院、剧院、歌舞娱乐场所、KTV 等密闭娱乐场所暂停营业，全市11区严格控制餐饮堂食。除天河区社会餐饮单位可开 50% 堂食外，其余10区均暂停堂食。近日，记者走访海珠区保利广场发现，中午时分，整个商场人流稀少。该区暂停堂食后，奶茶店没有了长长的等候取餐队伍，餐桌餐椅被堆放在墙角。一家粤菜餐厅门口摆放着专门存放外卖的餐桌，营收主要靠外卖订单。位于广场高层的电影院与 KTV 已暂停营业。在一家餐馆门外等候的美团跑腿员告诉记者，目前一天可以接20多个订单，订单的种类、数量和以前相差不多，但在封控区订单种类会与以前有较大差别。跑腿的话影响不大，我们这边的话是一些常规的订单，像那边的话已经是封锁的话是有买菜的、日用品的，之前的话是送到小区门口，现在的话是送到鹤洞大桥，由那些无人车运送过去。记者在该广场一生鲜超市看到，不少市民往购物筐里添置了各种各样的食品与生活用品。对于广州实行更为严格的疫情防控措施，对市民生活有哪些影响？记者采访了几位正在超市购物的顾客。就是平时呢，我一般都是很少煮菜的，就都是点外卖多了，因为比较方便嘛。那然后现在疫情就是他不能送上楼，都是要下去楼拿的，那我觉得挺麻烦的，就顺便下班的时候就买菜，买几天的回去自己煮了。影响不算太大吧，因为我们平常也是在家里吃的多，我觉得也挺健康的。我们都尽量会集中采购吧，就是会采购好几天的，就尽量也会少来这些公共的场合。以前我们闲着没事就晚上吃顿饭就会出来溜达一圈，现在我们基本上不会到商场里面，可能就在户外就是走一走这样了。来自智利的保罗在广州已经生活了8年，他告诉记者，根据居住社区的安排，刚刚做完本轮疫情以来第3次核酸检测，现在准备买菜回家做饭。刚刚做核酸回来，所以还是要买一些东西，然后在家里做饭的。比较少去的那个 KTV， 但是我因为可能上班的原因，我可能都在外面吃饭的。那这段时间的话，就只能在家自己做饭，这个也有一点，就是可能对我来说自己带来一点麻烦的。但是我也能理解嘛，因为毕竟现在是疫情期间嘛，然后要大家都要配合，所以还是理解的。我觉得广州助理还是蛮好的，要就是尽快就是把这个病毒要控制的。对于来自印度的巴格里来说，餐馆禁止堂食对他的影响并不大。他认为广州的防疫措施做得很好，人们应该积极配合，防止病毒传播。It is affecting the normal public, but as far as I'm concerned, it has not affected me much because I can cook at home, so I can take vegetables or other food and I can cook at home, so it's quite convenient for me. But like people who are totally dependent on eating outside, so it may be a little uncomfortable for them. Whatever this measurement has taken by government for not eating at food joints.That's good for every citizen because this will help not to spread the COVID and people can eat at their home, maybe they can take out. So this is a good prevention taken by the government. I really appreciate. Maybe some people feel little difficult to cook at home, but they have to cooperate with the government and we have to win this war against the COVID. 该超市店长周新亮告诉记者，对于蔬菜、肉类、消毒用品等，门店将原有的库存备货增加至原有的2倍，保证供应充足。门店除了线下购买以外，还增加了人手，保证线上订单24小时供应。因为疫情影响比较大的一些品类的话，像我们的蔬菜、肉是我们平时销量的差不多相当于是2倍的一个销量，然后我们的这个米和油的话也相当于我们平时2倍的一个销量。我们整个消毒用品是差不多比平时翻了3番的销售啊。那么我们整个供应这一块的消毒用品啊，包括米油啊、生活必需品的话，这个我们是能保证正常的供应是没有问题的。
线上的订单是按照平时差不多 1.5倍到2倍的一个销量在增长，我们增加了很多新的骑手啊，包括我们拣货的同事，是属于全渠道的一个供应。那么我们不只是平时在实体可以购买，在我们线上的话是可以实现24小时下单到货的。记者从广州市疫情防控新闻发布会了解到，广州为外卖骑手设置新冠疫苗接种和核酸检验专场，目前美团、饿了么两平台骑手的疫苗接种率将近70%。广州餐饮业、娱乐业正面临挑战，但在多方努力下，定能战胜疫情，渡过难关。